是那儿，我要来送礼物了。等一下，你的烟囱，我帮你开个烟囱好了。哇，太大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鬼鬼，今天我们来玩 Minecraft。但是圣诞节到了，没有错，今年呢，我们有当一个好孩子吗？有的话呢，就会收到圣诞老人送来的礼物。没有错，我今年是一个好孩子，所以圣诞老人送我什么呢？一个闪亮的碎片，这有什么用？闪亮的碎片，不过礼物还有还可以开更多礼物，一个礼物换两个礼物，有一个圣诞老人的靴子，哇，小红鞋，哇，好像跑得变快了。还有一个圣诞老人的帽子，可以戴耶，好可爱！我现在一个跑超快，哇！还有什么礼物？圣诞老人的礼物还有吗？有蛋糕，有饼干，哇，好多奇怪的头哦！哦，拐杖糖，哦，有一把剑，哇哦哦哦哦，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我们拿到什么一大堆？这边有很多角色的头，这个不是那个吗？这个是那个 Among Us 的头。好可疑哦，这个样子。然后还有阿雷的头，这个各个投票生物的头都出现了。然后这个是那个游荡者，噔噔还没出。然后还有铜巨人的头，然后跟那个最低票的这个 Galair 的头，各种头颅。这边我还拿到一把大冰剑，我这把刀很猛这个呢，攻击敌人去使用他的 Iron Punch 铁拳吗？然后还可以丢冰块哦。周围喷出冰块然后 Iron Punch 有什么 Punch？ 这要打到生物才有效吧？哇！怎么了？这就是 Iron Punch 吗？等一下，直接挖掉了一座山！哇哦，东西还会掉落等一下，好夸张哦！矿物有掉，而且还帮你烧好这个太猛了吧！这个往下一挖，我会直接摔下去好像很危险。另外一个呢是冰尖杠、冰冻枪，这个有什么用？哇，一个洞，旁边整个变冰块了。哇，蘑菇直接不见。哇塞，圣诞老人需要这个武器也太危险了吧？圣诞老人是要做什么？好夸张哦！这个倒没有伤害，应该是有的，感觉很恐怖。然后呢，这边还有一个拐杖糖。有烟火它可以射出去，然后会喷出拐杖糖吗？这是拐杖糖吗？那么胖，我被传送上来哇，它可以让你快速的跑到高处好方便哦。然后这个糖果剑，攻击敌人呢去取得他的灵魂，还可以吃掉他，吃掉人家灵魂好神秘哦。然后一大堆饼干，一大堆金苹果，还有一些蛋糕。那圣诞老人帽子呢？他说蹲下可以启动东西。哇，旁边怎么都是雾？变了，移动好快哦。等一下，我飞在空中哇哦，圣诞老人现在送礼物是直接用这个方式去送礼物的哦。哇哦，不用骑麋鹿哇哇哇，卡住了，跑去哪了？他直接浮在空中好夸张哦。我要怎么下去？我下去是不是会摔死？我的好险有水。移动速度变超快，好危险哦！没有错，我们今天就要用圣诞老人送我们的各种礼物呢，来打败麦克里面的中介龙了。那这个状况下，我要怎么办？我要先去拿个铁吧，去地狱。圣诞老人要先去地狱一趟。那我觉得大概是用这把剑哦，可这个破坏程度有点夸张我大概稍微斜一点不要垂直，不然我大概会死。我看看这个角度轰一下，啪嗒。轰了出去吗 ？Iron Punch 有发动吗？喂，冰块没有发动发动了。这个有延迟是不是？我可以往下砍吗？往下发动。有了 ！Oh my god！ 里面一个洞不见了，好痛！等一下，他们会挖到基岩去吧？我们现在版本一样是 1.18， 所以有最深最深的地底，有铁了，哇，这个挖矿也太方便了吧！圣诞老人好猛哦，我现在跑太快了，为什么会跑出拐杖糖？来了，敲你，不对，我要用这个灵魂，灵魂是那个吗？红色的这个吗？我好像打他一下，然后再敲那个红色的灵魂，他就直接死掉了。
我真的是直接吸收他灵魂吗？太夸张了吧！铁也够了，可是我没有半个木头哎、欸，我们真的应该先去拿点木头。我们现在什么都没有，哇，好扯哦！下面的一个洞哎、欸，我先去看一下，哎呦，先看一下这个到底有没有挖穿鸡眼哦，钻石好多、哦，这个有伤害吗？哦，他会被顶到上面去、欸，直接被顶飞，会，然后大概会把它埋住。哇！哎，圣诞老人的皮好薄哦，我需要收回我的礼物箱。还好这边还有礼物可以拿。哎，好危险，我们这装备也完全没有防御力耶。那我们还是先来砍一点树。这个大兵剑能砍树吗？砍。哎，没有发动。喂家，那不然这个冰呢就直接变成冰了。哇哇，解冻。我自己先挖一点好了，这样感觉我们自己的工具还是要做一下、欸。而且我们刚捡到一大堆的矿物，那个太 OP 了，他帮你都烧好了。我装备直接全套，来个铁装吧。那我们差不多可以往下直接去地狱好了。这边我们直接需要往下挖、欸。我讲，刚刚那个洞没有很垂直。喂，灵魂哇！我现在伤害怎么变那么高？哎，现在打一下就死了、欸。我到底拿到什么东西了？力量。刚好像有一个力量效果，喂，哎，怎么打不到？哎，为什么打不到？坏了，哦，我虚弱了，我虚弱怎么那么多？我怎么变那么虚弱？等一下，是你，直接飞上去了，这个大概可以把它困住哎、欸，虚弱了，哎，我该不会现在没办法攻击人了吧？我们先往下挖，挖哪边好呢？这里去吧。到底是怎么发动的？哇！突然又发动了，突然就一个洞，不晓得怎么回事。砍了很久，它有点延迟。砍了很久，石穿剑吗？过了一阵子才砍出一个洞，往下探一下。这个洞非常的平缓啊，这样比较好，比较不会出事。还在挖，还在挖、欸。等一下拿这个剑，哇！那边有水，我们先腾云驾雾过去，在有水的地方降落。这边有钟乳石哎 ，OK， 这边是比较深的地方了。哦，钻石，钻石，哇，这个钻石也是直接挖下来，哇哇哇哇哇，好多，好多哦。我应该是可以直接穿钻石装了。这个嘛，看一下，我还要自己挖吗？黄金可以捡一下啊，其他矿已经满满的了。哇哦，钻石。我现在能穿的其实只有胸甲跟裤子啦，旁边就是要穿我们圣诞老人装。我拿到第一颗石头了 ，OK， 黄金黄金，哇，好多！这个真的有那么多吗？哎，这边有没烧好的、欸？为什么？爆炸的关系吗？哎，那我们用这个冰爆冰枪往下炸，哇！不过这个炸的话，它旁边整个变冰块、欸，好像也不行。我把水先堵起来。我觉得是僵尸来了，嘿，我现在是不是真的敲不到人了？哎、欸，真的耶，我敲不到人了，我怎么办？冰，哎、欸，打不到他，哎，打不到他，这个没伤害哦。哎、欸，这个没，哎、欸，他这是被钉住了吗？哎、欸，冰住了、哦，他不会动了。我的虚弱效果要怎么解除？我是要去喝牛奶啊。好啦，那我们继续往下挖。喂喂，哦，有了有了有了，发动发动发动，哇，这次挖得很干净，前面有白白的雾应该就是在发动中，但是我那把剑没办法拿来砍人，实在太危险了、哦。我已经挖到鸡眼了耶，哇哦，但它至少不会破坏鸡眼，我直接不会直接飞出去还可以。那感觉旁边上面应该是有岩浆湖的、啊，工具也可以换钻石哎，好多哦，哇，它其实从鸡眼城这样挖钻石也是很多哎。这边的洞穴应该就是正常，我们没有挖掘过了，它没有一个大爆破。那找一下岩浆湖啊，岩浆湖不就在这儿吗？哎呀，上面好多人哦，他们掉下来吗？岩浆湖，但等等，我们这个啊掉下来啦！我圣诞老人会怕火哦，哎、欸、打不到他哎、欸，哎、欸、哇，我飞上来了，我又飞上来了，摔死了，我打不到他。我需要牛奶，这个虚弱效果还在持续中。
好，这边总算找到一个比较安全没有安全。对，我现在那个跑太快了 ，no， 跑太快了，打不了他。哎呀，等他爆了，我现在能用斧头砍，但是没伤害，虚弱中。好，我先跑太快，等一下，这个先拿下来。好，回到一般人的状态了。一个跑太快实在太危险了。那我们现在把这个地狱门先盖起来。OK， 再来这个搞定 ，nice。我们现在打火石呢，我刚才挖一点这个砾石，要再挖一下了。哎，有了，搞定。然后剩下的丢，我们现在铁也一大堆。这个铁有需要那么多吗？哎，我的帽子、我的鞋子，等一下再穿好了。我那个鞋子边跑步那个耐久也会消耗哎，我再换一个，换到一个新鞋子，很好。OK， 我们的地狱门开启了，怎么在这种恐怖的地方？哇，来了！这样我要戴上的帽子喽，戴上我的帽子，然后直接飞过去了。鞋子我先不要穿好，它跑太快有点可怕。那我觉得我们先在这个岩浆湖周围绕一圈好了，我们现在可以直接浮空，应该是比较好找。咻！屏幕沙上也超快，我们算是浮在空中啦。咻！哇，破土了，还没读取好。高速移动，这样寻找应该很快吧？跑到另外一个生态系了，找找看，哪里还有幽灵？幽灵怎么那么扁，在那么低的地方？哇，怎么都没有？哎，找到了！哇，我要怎么上去？我要先等，我得先停车，好，先不要动，然后咻上去，然后再这样子 ，OK， 到了，哇、啊，对，好险，我们先上来，哇，这个是有岩浆填的，我们黄金也不用挖了，我们这个一大堆，在主世界一大堆，来了，先吸引蛮兵们，啊，你们手上拿的什么鬼？手上拿怪怪的东西耶，我来了，嗨，我挖个黄金，哎，没反应，挖个黄金，引诱他们，没反应，嘿，我在这儿，哇，哇，你想踩不能踩，来哦，嘿，哎，哦，有了，不见了，我现在空中这个方块离开我太远，它就不见了。我先上岸，这里 peace 吗？哦，那边有一只，我们去哪边好呢？这里还有一个，挖掉。好，我用冰冻枪，把他们冰住。OK， 他应该是定住不能走，对不对？定住。哇、wow, ，nice！ 他们手上拿的东西都有点破土的，我要怎么下去啊？啊，我没有穿金鞋子哎，等一下啊，我们今天还是需要做一点交易，去拿个珍珠。好，那这边我要怎么下去呢？我看看啊，我在空中，嘿，哇，好痛，会摔到哎，会摔到，很痛，怎么那么痛？嘿，我得糖果可以让我安全的落地吗？冰墙，哇，桥直接炸爆。我们去周边吧，中间的黄金大概不需要，从这边走好了。应该一般人、一般猪很好，可以。我们在这边引诱他，来哦，交易。OK， 这边很多人，这边把他围起来吧。哇，有点生气。等哦，有一个蛮兵被压住了，这里。去！很多人，你被卡住了吗？这里，下去。OK， 然后金砖还有多少？41个，有够多，通通给你们。哇，我们现在只要拿珍珠就好了，其他没什么事了。我现在看到珍珠喽，跳了起来哦，去下面吸一个。有，好像是不是又有珍珠了？啊，不小心把它打开了。哇，珍珠！哎，怎么只有那么少？
啊嘞，啊它怎么扁掉了？啊嘞，啊哎，啊怎么压一下就扁了？No， 它们扁掉了，我不就丢个历史而已吗？全扁掉了，哇，没了。哦，还好隔壁这边还有一些人，这边再聚集一下。来哦，来这来这，可以好了。OK， 来吧 ，Go Go Go。今天发现给猪夫人黄金，有点像交换礼物吧。我拿黄金给他，然后他给我东西，那我只要他的珍珠。现在有13颗，勉强够。还有吗？我还有很多黄金，再给你们一点，全都给你好了。这我回去地上捡了一大堆，快给我珍珠！已经换了好多好多了，还没拿满。好，终于有更多了，换到圣诞节都会过了。我们有18颗，够了，可以走了，我们就走吧。又一个，哦，22颗了，那也最后又拉尾盘，拿到更多。那这边就离开吧，我们还要去找炼神。这个嘛，我还是该挖的该打的还是得打。只是我现在虚弱，我要怎么打？我要怎么打？我要把它冰起来，然后再丢丢看历史。哎，为什么历史现在压死？真的会压死人哦！哎呦，这个历史好恐怖哦！我会压死我自己吗？我不太敢试，我本人性的躲开了，好像很可怕呢。好啦，那这边我们先离开了，我们来看一下这把剑能够贯穿这边吗？我怕乱贯穿会喷到岩浆去。哦，发动了！哇，突然一个发动吓我一跳，我可以离开了。好，先这样，好，先离开。OK， 那么要去找另外一个堡垒。鞋子还没换。哦，悠悠要怎么办？冰起来，冰起来吧，冰起来吧你。有冰到他吗？没有哎、欸。啊，冰到了，他的冰的那个爆炸的部分才会让他定住。那我先把我的小红鞋换上来。好啦，继续寻找，然后嘣。嘣！哎，那边是不是有？再过去一点，这里找找看，还要小心。我现在是有抗火啦，没事了。哦，找到了，刚刚好高度 ，nice。可怕的要塞，嘣！来，然后我们直接找烈焰神。好、啊，但是，我要怎么打他？我要怎么打他？这个剑有没有 OP 伤害？感觉会在楼，哎，那边啊，这边，那边有一个。哎，可是这个路没有接上哎，它在对面，没关系，我们先嘣嘣嘣，好，但现在没办法攻击，我觉得我得先开个门，先回来，好，我们先开地狱门回去好了 ，open， 准备回，哇，外面怎么都是冰？哎，跑到冰山了。那这边看起来附近要找牛可能有点难度，我们只好用另外一种方式来取消我们的这个状态了。我们现在围一个空间，然后我们要团，哎，啊不对啊，我的，哎，我糖果爆了，为什么炸糖了？哎哦哦，累个了一下，糖果回来了，然后再往嘣，哎，它这个会切换位置，嘣，多高了？等一下，这里是哪里？我们要先脱下这个圣诞帽，好，高度哇，好高，没有错，我要做那件事情了，孩子不要做，我们要下去喽，我要跳进那个洞里，装备才不会喷的到处都是，欢迎，啾吧，哎，我回来了 ，nice， 好，我的东西都在里面了 ，nice， 好，将我们东西都回收完毕，然后状态也都回复了，可以再去打炼神了。OK， 我们回来啦，炼神，我们的拐杖糖。我觉得这个拐杖糖吃人家灵魂真的是会有冷却时间。吃它。有，我要吃到那个灵魂，我才会有一个瞬间的力量。那不晓得为什么，不知道吃太多还是怎样，它就虚弱。然后我现在力量是超强大的，一下就能秒杀。OK， 打到8根、9根、10根，哦，可以回家了。我们最后一给他冰起来，砖也会爆，爆了，整个消失了。好了，我们可以回家了。我刚发现我没有穿上圣诞帽，回去再拿一下。回来，有一家 ，OK。
然后呢，这边还听到地狱幽灵的声音呢。我的帽子，帽，给个帽子。怎么没有帽子？哎，有了。那我们刚打了那么多，其实也不会虚弱。我觉得虚弱大概是这把剑哎，我们直接挖穿这个，好像会让我有一个虚弱的状态。我们现在看一下方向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是一个高速移动，甚至算是可以飞行了吧？直接嘣嘣 ，OK， 出发，咻，送礼物去喽！圣诞老人出发中，好快哦，超级高速，这个比飞行还快，好扯哦。也算是可以无视这个高度地形，不行的话我就可以再飞高一点。好，大概已经跑好多格了，要不要再测一下方向？其实要测的话，我可以在这里直接测就好了，可以哦。然后我应该捡得到吗？在哪边？捡，没捡到 ，no， 要去捡一下。哎，找到一个村庄，圣诞老人要来送礼物了，好像晚上了，先在这个村庄睡一晚好了。我要从烟囱进去，等一下你的烟囱。我帮你开个烟囱好了，哇，太大了，哦，回头了，哎，刚好这一格吗？哦 ，nice， 我们找到了。那找到之后要怎么办呢？我不想用这个剑，这个挖下去，我觉得应该是会虚弱的。从这边很高，我用冰枪呢？哦，冰枪其实可以啦。哦，只是这个我们不能垂直挖，垂直挖这样下去会出事。找个空间，哎，我怕我连那个砖，就是那个整个中间地毯可能会被我炸掉，哎，对不对？好像不行哎，那这个我们还是要用挖的，太危险了。哎，到了，我这边已经喝了抗火药水，没再怕了。我听到渡鱼的声音在附近，我觉得应该在这个楼下，看一下楼下。哎，你听到渡鱼的声音？难道不是我们要找的地方吗？哦，看起来找没到，感觉亮好亮哦。哎，找到了 ，nice， 挖掉 ，OK， 搞定。安全吗？零颗，还好我们这次珍珠很多。封住，现在有点跑太快，有点危险。保险起见呢，我们先来这边睡个觉，把东西放一点进去，然后我们要出发了。我们感觉。应该是能一发解决中继龙吧？我们用那个棒棒糖去敲它。这个剑到底有没有伤害啊？这个砍下去一个洞就不见，可是伤害到底有没有？来喽，出发喽！每次都被烫伤。这个我觉得直接轰炸是不是就不见了？哇，哎，那个水晶怎么还在烧？等一下你烧有点久。OK， 那个水晶炸不掉哦。我还是得自己打，哇，炸不掉。可是那个柱子，黑曜石柱是整个不见了。哇，它这个可以让它裸露出来耶。这里有弓箭的话就很好射了。弓箭啊，木头、尖石我都没带，先把它裸露出来。哎，我要用那个剑，我觉得我直接砍它会不会就死了？我们等下试试看，等它下来。或是我能把中间龙冰起来吗？然后它中间把它冰冰看，这个嘛，这个鸡眼包会不会挖掉、欸？这个鸡眼如果会喷掉的话，那就有点不妙。OK， 哦，要下来了，我们先冰它好了，在这里冰冰看，咻咻咻，把它冻住，真的会冻住吗？冻住吧，哎、欸、冻，哎、欸、冻住了，它被冻住了。我这样能打他吗？敲不到，哇，敲不到，他在颤抖，哎，鸡眼整个不见了啦，哎，不是，这样我打不了他，哇，对不对？超级颤抖中，哇，我好像没办法解除，哎，给你一个糖果，哎，解除不了他的状态，糟糕了，我只用糖果把他包起来了，哇哦，哇，怎么办？敲也敲不到，哇，我们大概也回不去，只好用这把剑哦。喂，冰块，哦，秒杀！这把剑那么夸张哦，解决了耶！是冰块的关系吗？冰块这个有伤害吗？没有啊。哦，有哎，因为这冰块超强伤害哦，它是一个扩散近战，直接喷出去。哇，好强哦！啊，这个砍人到底有没有伤害？我砍不到。欸、不能砍，我是不是虚弱？哎、欸，对耶，
我觉得我们用这把剑之后就虚弱了，至少这个冰还有效啊。我们刚才一直没有用这个，难怪你这虚弱都没办法打。我靠这招就好了，这个哦砸到的话，那个秒杀的可怕伤害。好的，那我们这次挑战成功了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希望大家喜欢，祝大家圣诞节快乐，我们下次见，大家拜拜。